人了，把你爹气走了，把朋友牵连到拘留所去了，你我之间又搞成这个样子，你让我韩德宝都不知道该怎么做才对得起朋友啊。德宝，你啊也别说了，刚才呢我已经说了他一通了。回来了啊！钥匙在这儿呢。我妈不在家。你妈到你姐家住了。她希望你早点把你爱人接回来。啊。哦，对了，你同事让你把他的自行车还给他。谢谢，我看见门上贴的条了。剪刀布，我说小朋友啊，修理自行车的师傅在哪儿啊？就是他。哦，谢谢啊。石头剪子布。同志，我问一下，修理自行车的师傅在哪儿啊？就是我。哎，咱俩别玩了，就算和了吧。啊，和了，我再接上两步，你就死期无缓了。哎呀，这算你赢了还不行？得，我来活了。哼，臭皮，要不是看你闷得可怜，我才不陪你姓安呢。哟，哎呀，咋的了？师傅，这辆女车可以放在这儿，我明天来取。这辆车无论如何得修好，一会儿我办事啊要骑它呢。啥毛病啊？前胎得补，后闸得不灵了。哦，就这两处毛病是不是啊？那你别着急了，20分钟左右啊保证给你修好了啊。绝对耽误了你办事儿啊！哎，你先坐这歇会儿，凉快凉快。哎，哎呀！哎，抽根儿啊！师傅，多少钱呢？啊，
放心吧，我能讹你们。修好了，您要是满意喽，看着给吧。好嘞。您要不满意啊，分文不取啊。啊，我在我家附近呢，就看到了你给自己做的广告。一个人要不像我似的被引起了几分好奇心，绝不会跟着那条广告拐进三条胡同。半道上啊，我还以为是哪个无聊的小青年搞的恶作剧呢。哎，你干嘛守在家门口，怎么不到街面上去啊？谁说我不想去，做梦都想去。可啊，去了三次，罚了三次款，怕怕了，只好啊转到半地下来。没执照？执照倒是批了一个，不过啊，不是修理自行车的，是卖西瓜的，而且呢也没个什么固定的摊点，只准在家门口卖。啊，哎，咋不办一个固定摊点呢？哎呀，说的轻巧啊，这个年头啊，批个固定摊点哪那么容易啊。可你要在家门口卖西瓜呀，这能养活我这老婆孩子三口之家吗？啊，所以啊，我就平时在修修自行车什么的。可政府部门人士说啊，你这一个人只能起一个执照，一个执照不能经营两项业务，要么你就修理自行车，要么呢你就他卖西瓜。如果你啊是又卖西瓜又修自行车，那就是非法。你是返城的吧？是啊，插了十年队，要不能这个下场啊。抬过大木头？抬过。我们那个生产队啊，守着林场，冬天没啥活，年年冬天呢都得替队里到林场去抬大木头。哎，你怎么看出来的？左肩高右肩低，还有脖梗子后面那块馒头似的疙瘩肉，那还看不出来？我也抬过。你也是返程的啊？看样子混得不错，靠老子吧？不是，真不是，我是沾老丈人光了。好，那还不是一个样。我一看人比我混得好啊，我就他妈的来气。大娘啊，我这是替我一个朋友修的。朋友？啊啊，不错，是朋友，多年的朋友。你呀，人家工商部门啊告诉你说把墙上写的那些个乱七八糟的都给刮了它，可你现在也不。哎，我这不刮了吗？你刮什么了？刮倒是我让那些孩子们去刮过，可那些孩子们说呀，是你每天晚上又让他们去把那些个字描清楚的。你还说将来要给他们小鸽子。哎呀，大娘，哎呀，你说我咋能那么做呢？啊，利用孩子，这是多卑鄙的事啊。嘿，得了，别瞧嘴巴舌的了。嘿，你看你那面旗呀，你不但不把它降下来，反而倒升高了。你说说，咱们社会主义的国家飘着面白旗，那算怎么回事？哎呀，大娘，你可千万别往这方面想啊！这可和我对现实的态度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嘿，这我是为我养那几只鸽子生的。嘿，反正你总有话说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不是来管你的。哎呀，我这一个月30来块钱儿，我干嘛那么负责任呢？再说了，我要是管严了，你还不恨我呀？哟，那你是向我这个人做检讨来了？什么？你这个死孩子！老三呐，我跟你说，大娘给你揽了个活儿。哦，啊，怎么呢？咱们街道上啊，有辆破三轮车，坏了好几年了。哦，是啊。啊，听说推到别处去修，得30来块钱。我看你给修了得了，
我跟街道上说说吧，给你20行不？哎呀，行，咋不行呢？哎，大娘，哎，以后有这活啊，你给我多揽着点啊。好，没错儿。哎，大侄子，其实啊，大娘这心里还是常想着你的。哎哎，等街道上有了安排指标的时候啊，大娘先推荐你啊。这工商要是不来问呢，大娘对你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你看，当着这位同志啊，按说我不敢说这么没觉悟的话啊。这话也在理儿啊，不算没觉悟，总得给人几条生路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啊，啊，今儿晚上一定来修啊啊！哎，好嘞，啊，哎，再见啊，哎，再见啊。你看看，我这膀大力不亏的，站着是条汉子，竟成了乞求社会照顾怜悯的对象。我呀，卖个瓜，自个儿挑吧，生熟是你的运气，这我可不敢换啊。哎，气管子，哎，你自个儿挑吧。好，我挑挑。哎，我说啊，嗯，连修车带买瓜10块钱够了吧？太多太多了，有零钱没有啊？哎，拿着吧，交个朋友嘛。今后我和我老婆的车坏了，还到你这儿来修，怎么着？都是返程的，连你也对我要想表示点怜悯呢？哎呀，我是诚心诚意的。再说我还有点事儿，希望啊你能参加。啥事儿？我几个知青哥们儿因为点事儿在火车站打抱不平被拘留了，我们一些知青想把他保出来，你也算一个吧。就晚报登那个件事儿？对，这事儿我可不搅和，那要纯粹是见义勇为的话，公安局能把他们逮起来啊？对，当然，也谈不上见义勇为，不过呀，他们的确不是流氓歹徒，我是越来越坚信，早点把他们保出来是对的。我认识那个挺有凝聚力的，组织了一支30多人的建筑队，都是些兵团的、插队的，总之啊，都是咱们这波里目前没有工作的。哎，把他保出来，你的工作不也有了吗？到时候我把你介绍给他们。他们的活儿是脏点、苦点、累点，但挣的不少啊。有活时每个月能挣200多，拿着。嗯，好，我参加，就冲着200来块钱，我他妈义无反顾了啊！来，哎，先生，哎，你不是说有100来号人？那也得从第一个人开始啊。哎呀，要不免了吧，我这也没个笔。哎，我这有。哎呀，这不盖个章子也不够郑重，还是免了得了。哎，摁个手印也行。那你也犹豫了。你啊，我这准备好了，来吧。哎，看来啊，你是非把我拽上贼船不可呀。等你啊，每月挣上200多，你就知道我为你好了。嗯，咱俩呀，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刚认识20来分钟，你可别坑我呀，咱俩怎么也是战友不是？啊，哎，好，哎，再见啊！哎，哎，你这西瓜！说打开，好，好，
排长，你不认识我了？排长，嗯，我是韩德宝啊。啊，想起来了，从边境团调到我们连的，是不？是啊。啊，其实啊，来，我只当了你几个月的战士，你就调到团里去当老师了。那你还叫我排长？我一时也想不起你的名字来，只知道你在这儿当老师。临时代课能不能长还不一定呢。哦，你在团里不是教初三吗？怎么到文化馆来了？现在中学当老师都有大学文凭，咱没有啊。哦，那也不应该教舞蹈啊。凭高一的文化水平能到这儿来当老师就够幸运的了。哦，再说在兵团宣传队的时候我不是跳过舞吗？哦，对对，我估计啊能转正。哦，那你就干一辈子这个了。骑马找马，先混个正式工作再说吧。对，哎，你现在在哪儿工作？哦，公安局。公安局，行啊。哎，我有时候啊也觉得自己确实太幸运了。所以啊，见了当年的兵团战友，总好像侵犯了别人的利益似的。你谁的利益也没侵犯，总该有人混得强一点，也不能全体反成知青，都沦为人下人呢。哎，你找我有什么事？哦，我能做些什么呢？在这纸上签个名。这排长，你为难了。不是驳你面子，我还真有点不敢签这个名，万一事态扩大了，公安局到这儿来找我谈话，弄不好我连代课的机会都没有了，那我不成了失业公民了吗？哦，我们公安局啊倒也不至于不分好坏人，不过你的顾虑我可以理解。哦，那你正在上课，我就不打扰了，以后有空我再来看你啊。再见。啊，等等，这样吧，咱们排当年那些人都还和我保持着联系，我把他们的工作单位都开给你，你去找他们就说我说的，希望大家都能签上名。好，哦，这价不行，你这价不行。哎，工程都来了。哎，别走别走别走，别跑别跑，咱们又见面了。哎，有缘嘛。来，欣欣，别来这套，怎么办？你说咋办？没收。好，那就连我一块没收吧，反正我的家具啊和我一样都是属于没商标的。你想得美，想白吃饭是怎么的？啊，发生点误会啊。误会？黑狗子碰上李向阳了，没什么误会不误会的。嗨，我是公安局的。公安局的啊？把你证件拿出我看看。好。真的假不了，假的也真不了，光天化日之下我敢对你们冒充公安人员吗？嗯嗯，我正在调查一桩案子。哎，过来。他是个当事人，我正在监视他呢。要不我怎么能穿便服呢？当事人不对吧？前几天我跟他遭遇过一次，他怎么没说呀？你不是反城知青吗？正没有工作呢，怎么又成当事人了？我也是刚知道，你当我愿意被他监视着？是啊，同志啊，我们啊隔行如隔山嘛，我们的工作特殊性啊你们税务方面的同志未必全了解，被我们监视的不是在迫不得已的情况下，我们哪能暴露自己让他知道呢？老张，哎，过来一下。大宝啊，这戏要是演砸了，这个欺骗罪可得你担着，我可担当不起。哎，咱俩啊现在可是一条线拴了蚂蚱，你得好好配合。老张就是那个人，他说他是公安局的，他旁边那个人是个当事人，左边那个，对，就是那个人，公安局的。嗯，咱们去看看。你哪个处的？啊，一处的。啊，免了，他已经认真看过了啊。这个你们处长姓什么来着？姓李，李广告，我叫韩德宝，他是我岳父。哦，你是他的三女是吧？是的，我媳妇叫李莹，小名叫小修。知道知道。其实我跟你岳父是老交情了，
以前我们两家住得近，常走动。啊，这个前几年你岳父搬走了，所以这个来往就少多了。啊，哎，他两个女儿的喜酒啊，我都喝过。啊，就是没喝过你和那个小秀的。啊，是吧？你岳父这个身体还好吗？还好。哦，你再见到他，就说税务局的老张啊，问他好。哎，啊，走吧，咱别妨碍他们了。啊，再见哈。好好怎么样了？来，你们几个走。走走走，让他们走。走走，一下市容啊！哎，你们几个，找点正经活干啊！要不就办个证。哎，这回该签了吧？那还有啥说的？你把你老丈人的名字都贡献出来了，我也不能不讲义气。嘿，啊，他骗我的。我来啊，就是想让你们签个名，这样呢就能把他保出来了。来，不就是签个名吗？你想通了，这有啥可费心思多想的？我又不是保一个流氓歹徒，我有啥不敢签的？拿纸来。好，跟你比，嗯，你别带我签啊！你不签呢？谁说不签了？我又不是文盲，比你还高一届呢。你那两笔字儿啊，像蟑螂爬似的。来，哎呀。这字是不错呀，好，谢谢啊。比他强。来，在这儿，好啊，来，擦擦手。哎，我初一，他初二，可我是文革前的初一，他是文革中的初二，能比我多学点什么呢？却总在文化方面瞧不起我。我自己愿意下乡啊，否则的话，我也是清华北大的料。反正现在也没法验证了，你就可劲儿吹吧。我的字儿是不是比他的强？哎，是，你的字儿确实比他好。我还是抱着孩子写的呢，没认真写。你这不是自吹啊？事实如此嘛。你的字确实不错，哎，比我写的都好。哪能和你比呀？当年下乡光荣，有你的份儿。后来上大学，你又捞着了，你多幸运呢、啊！这，你瞪着我干啥？我说的不对呀、啊。我就不信中国就总处在目前这种状态，再过十年啊，再过十年又能咋样？再过十年情况肯定会越来越好的，时代是向前发展的嘛。再过十年呢、啊、你的情况肯定会越来越好，我们就未必了。那时候啊，工作也许会有了，可是初一初二的文化程度早晚会面临吃亏而又无奈的那一天。是啊，有时我也在想，社会在发展，像我们这些人单论文化方面，早晚会被历史所淘汰的。嗯，那我要上夜大，你还打击我的积极性？不是小瞧你，能考得上吗？嘿，我年年考，不信考不上。哎呀，别吹牛了，你要现实点儿。对咱们来讲，第一位的问题是工作问题，是不？你现在连个工作都没有，还考什么夜大？再说那孩子咋办？那我不打搅了，我还要找别人呢。谢谢你们、哎、谢谢。别客气，客气啥？哪能和你比呀、啊、当年下乡光荣有你的份儿，后来上大学又被你捞着了，你多幸运呢。再过十年你的情况肯定会越来越好，我们就未必了。那时候工作也许有了，可初一初二的文化水平早晚会面临吃亏而又无奈的那一天。小松、嗯、哦，哎，小松怎么样？哎，还行吧。还想去哪儿？到李坤那儿去啊。哎，你还记得不，就是当年咱们在一个连队的时候，对刘振兴当班长总不服的那个李坤。哦，我记得。哎，
你不用气了。怎么了？我已经气过了。他没签，他妈的这小子！哎呀，你干嘛骂人家啊？人家签了。那你怎么一副沮丧的样子？你怎么了？哎，可能是我太累了。好，那你先回去吧。啊，不，我还想再找一个人。谁呀？哎，说了，你也不认识。哎，还记得是找排长他妹妹那天啊，我们见过一面。那人家能签吗？试试看吧。他现在啊，在街道上和一帮老太太糊纸盒。我想早一天啊，把振兴保出来，然后推荐他参加他的包工队。小宋，你几年没回来，怕你回来一次又偏偏出了这样的事儿，连累你呀，也得不到安生，真觉得怪对不住你的。你说这话那就外道了，咱们谁跟谁呀？我走了。哎，我说哥们儿，别指望在我这获得同情，我他妈还不知道谁同情我呢。看得出来你回来的比我还早啊。是大哥，我是74年上的大学。哦，一个幸运儿啊。滚，快给我滚，别让我一会儿他妈揍你一顿。哎，大哥，你净开玩笑，哪能呢。你哎呦，羊肉串，羊肉串啊！从乌鲁木齐最新引进的科学方法熏制而成啊，味道鲜美，快买吧！羊肉串了啊，真正的乌鲁木齐科学方法啊！羊肉串，羊肉串，羊肉串了，谁买啊？羊肉串啊！哎，给我拿五个。哎，好嘞，五串羊肉串，您就拿好吧。哎，羊肉串，羊肉串，谁买羊肉串了？哎，羊肉串最新鲜呐！服务员，您还要点什么？不要。好。张萌，您的钱。张萌先生，找您的钱。啊，算了，不要。张萌，张萌，徐克，行啊，你还能叫出我的名字来。你去哪儿啊？哦，回家。好，我陪你走一段。这不耽误你什么事儿吧？啥事儿没有，我刚才在小饭馆吃饭，正巧看见你从门口过去，我一眼就把你认出来了。是吗？啊，那好吧，不过我走得可快，我刚下班，还得回家吃饭，吃完了饭还得赶去上夜大。考上夜大了，行啊，哥们儿。年龄过限了，要不然也不至于上什么夜大。好了，我们别在这儿站着了，走吧。走。你的时间挺宝贵，谈不上宝贵，紧迫而已。张萌，咱们离开连队之后就没有见过面，看来你的变化一点都不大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我当年才18岁，现在已经30多了。啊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不像咱们连别的女战友，一个个连点水灵劲都没有。
你别笑啊，我说你啊还跟以前一样漂亮。谢谢。哦，还有你现在在哪儿上班？在报社。哦，在报社。对。哎，还是得有个好爸爸。这和我爸爸没什么直接关系，他们公开招聘，我去考，考上了。好，有不少当官的在文革中死了，国家现在需要干部。你爸爸又高升了吧？我爸爸也死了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，真的。这没什么，人都得死。你在哪个单位工作？我吗？还没有正式工作，倒腾点小买卖，雇得点服装，反正都是为人民服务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张萌，你就不想问别的？你想让我问什么？比如刘振兴、王晓松他们。不想。张萌，这房子不错吧？啊，都是新盖的，都说挺漂亮。真挺漂亮。好了，我到家了。啊？哦，你家就住这儿啊？住这儿，是不是因为有个好爸爸？不，你看，我干嘛老说这些？你要说就说，这时候说正对。这房子是以给我爸爸落实政策的名义分给我的，尽管他已经死了。要是没什么说的，我该跟你说再见了。哎，张萌，你就不能请老同学到你家串个门？就几分钟时间。好吧，不过绝不能耽误我去上夜大。不会，绝对不会耽误。请吧。哎，张萌。啊。你。张萌，你结婚没有？怎么，你要和我谈的跟这有关？啊，无关，无关。不过怕你已经结婚，我和你爱人不认不识的，他不欢迎我，到时候显得我怪冒昧的。我和我爱人也不认不识的，我还不知道他是干嘛的呢。啊，这样就好。这样就好？哦，怎么好？啊，我的意思是说啊，这样就没有不方便的感觉了。哎，你想和我谈什么？哎，进了屋再说不好吗？你看你这个人，啊，我还能有什么歹意吗？我要是那样的话，我早就……我可没这么想，我不过有点好奇，你的样子让我觉得你可能遇到一件非常糟糕的事情，而我现在又没有帮助别人的能力。随便坐吧。好。
我原之郎。啊。嗯，说吧。啊。我知道一同真情过去有过。算了，不说了。不过你不至于不记得他吧？他呢进国安局了。他干违法的事儿了。替别人打抱不平。你今天来就是要告诉我这件事儿。啊。我们一些兵团战友想联名把他保出来。哦，请你帮我把暖瓶拿过来。他呀，是为了我才进公安局的。坐吧。他不会是和火车站那件事有关吧？哎，正是和火车站那件事有关。今天正好碰上了你，所以呢，也就希望你。能在这个纸上签个名儿。签名的都是些下里巴人。正缺少你这样的人呢。我不能签。哎。为什么？晚报那篇文章是我写的。啊，什么？原来是你写的。啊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没有你那篇文章他也许早就放出来了。你那篇文章等于火上浇油。公安局的头看了要严办几个兵团战友呢。可我当时怎么会想到是几个兵团返程的知青呢？更不知道他也在其中啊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个名儿你更应该签了。我不能签，文章是我写的，我在签名参与保他，我究竟算怎么回事呢？我这记者今后还当不当了？我还希不希望有人关注我报道的事儿了？张萌，我明白了，我早就明白了，你们这样家庭的儿女和我们老百姓的孩子就是不一样。这首诗呢是李商隐的代表作《锦瑟》，那么下面呢我先给大家朗读一遍。锦瑟无端五十弦，一弦一柱思华年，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，沧海月明珠有泪。借我抄抄吗？请蓝天日暖、哦、我是听我丈夫来听的，大概夜半了，这个月上不了课。哟，我的笔记太乱，此情可待成追忆、啊、用我的吧，谢谢。只是当时已惘然。好，这是李商隐的代表作。那么古今中外的爱诗者无不乐道喜吟，堪称最负盛名。然而它又是最不容易讲的一篇难诗。